静安38年，外敌入侵，大景受难。程勇3年，监察御史告发西王，勾结通敌。我叔，活下去，好好活下去。王叔，我要活下去。全王叔，活下去。西王世子，我似乎也听说过他。我的过去，不过常人一生不值一提，那不能算忘记。你变了，为什么？只是不常想起，经历那样的痛苦，逃避亦是本能。王叔，活下去，好好活下去。王叔，玄王叔，或许我不该再逃避。此剑锋利，斩奸除恶，皇叔该当好好看个清楚。我是大景西王宣望叔。父亲，以后的路，受尔策劳，宣望叔封尔为会好好走。王永袭墓替，钦此。哎，你听说了吗？有人千里迢迢来花家求亲。我知道，我见过那支求亲队，好大的阵仗。听说他还要集齐大晋各地特产做聘礼。进士求娶心上人，自当轰轰烈烈。闹剧该停下了，恐怕要费一番功夫了。此举绝对不可。文家想要的东西，迟早都是文家的。你自求多福吧。再多艰难险阻，也难挡我的路。我与花家主鸿雁传书相知已久，玉壶弹剑书诚心求娶花家主。怎么会是你？